Good morning, guys！ 今天呢，我先来颁布一下我们家宝贝的死讯。Oh my god！ 我不知道，我是真的不知道他到底怎么死的，我不懂。你看，他去哪了？他没有尸体耶，他就直接就是他不是原本有长好几根草吗？他直接凭空消失哎！就我某天再去看他要浇水的时候，他就已经变 nothing。啊，我们要一起送走他吧。然后我今天我又买了其他罐那个，等一下，我买了一个这个，然后我买一个花瓶，然后想要把这个剪进来这个里面，感觉就很漂亮。这水的量是正确的吗？不知道，我是觉得看起来这个量很漂亮。要选哪一根啊？最长的好了，因为最长的它看起来不整齐，对不对？这个好了，因为它没有团结，所以我们就把它独立一下。真的剪咯？真的吗？要剪根吗？我不知道哎，要剪多少啊？这样对吗？它会活吗？太长了吗？太短了？好像蛮可爱的哎，感觉可以在旁边陪我吃饭。好，我就把它放在餐桌的正中间。这样它看起来会很孤单吗？应该不会吧，很可爱耶。好了，我们来做早餐的吃吧。这是我最近在 Trader Joe 新买的南瓜吐司，我觉得超好吃哎。它是南瓜，然后里面还有加肉桂，超爆炸好吃。长这样，有点像肉桂卷，简易版肉桂卷，然后没有任何南瓜的味道。OK， 这个要去旁边点了，旁边陪我。这看起来超好吃的。我上面加的是那个无花果，等下我绑这也太像阿桑了吧？好吃。然后今天呢，我要去那个 Meta 举办的一个考试，然后那个考试就它也不是考试，我觉得它应该是出什么手指类的产品，还是什么游戏之类的。然后他就是找很多志愿者去当他的测验，然后他要收集一些资料。我是不知道他要干嘛啦。然后3个小时哦，这个测验总共是3个小时，然后他会发150块美金，所以这样台币多少？4000、4500、5000 something。Over there， 反正呢3小时，我们今天去看一下到底会发生什么事。而且呢，那个好像是会去 Meta 的办公室，超酷的，我真的超想进去看看。大家，我好像到了这2个其中一个，但它里面好像不能拍，继续看一下。我现在已经从 Meta 里面出来了，里面超爆酷，真的是超爆酷。这是我真的是这辈子离成功最近的一次，我从来没有想过我可以去 Meta 里面参观哎，但里面不能录影。反正一走进去，它是在34街这边，就是很市中心哎，然后整栋楼都是它的，然后它的天花板哦还是透明的，那太阳可以直接照进来，然后照进来还有一大棵树，那树是假的啦，但是还是很漂亮啊。然后还有 snack bar， 还有 snack bar 超多吃的，有那种麦片啊，那些饼干超爆多。反正进去就是他就是开始
各种测量你的手啊、手臂画一些点点啊，然后他还拿一个超怪的夹子，然后夹我的肥肉，然后看重量哎，超怪，他到底要出什么产品啊？超酷的。然后反正他就是坐在电脑前面，然后用东西绑在你手上，然后你就有点像那个看那个汤姆熊，不是那个什么敲鼓还是什么鼓的，然后他就一直跑，然后就跟着他的手势做，然后他就一直这样。嘟嘟嘟嘟嘟，类似这样，然后这样做3小时，靠，超级无敌爆炸累，超累。就这样，你就看着那个跑马跑看3小时，150块。哦不对，我后来要看那个电脑那个键盘啊，我的眼睛都花掉了，真的有点小头晕哎。但是3小时150块，我觉得值得啦。这3小时有算在 Meta 上班吗？可以写在履历上吗？然后我现在准备去上那个单车课，然后他就是会放的音乐是 Doja Cat 跟 Dua Lipa， 听起来就超酷的，感觉就很嗨。今天是4月13号，就是很多人说会有恐攻的日期，大家应该知道我下面全部都是警察。大家，我们现在在就是警察楼上这一栋，就是 Hudson Yard 这边看户外电影，而且我跟你讲是免费的，他还附赠椅子，反正就是先抢先赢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是不是超美的？他5点可以开始占位置，然后电影6点才开始。然后我先来占位置，我朋友去里面买 Shake Shack， 在 Vessel 的正前方，超美，风景超好的。夕阳要下山了，然后我们的电影也开始了。Good morning, guys！ 今天呢是 Thanksgiving， 然后呢，我准备跟我朋友一起去看 Macy's 的游行。好可爱啊！没有看到他的脸。是功夫熊吗？啊，我看到他的屁股了，没有转过来，好可爱哦！哎，不是哎，不是女生哎，不是弹力女超人哎，就是某个超人。是你发现？而且他把他的球做成一个飞碟的形状，那个后面那个是什么？鸡蛙。游行，梅西游行看得不是很清楚，巴勒斯坦的游行最清楚。我们现在到中央公园了，超级多人在排队。它这个旁边的座位区超 chill 哎。我们上船了，超级无敌美，旁边就是枫叶。如果不想花钱的话，也可以在这边直接在旁边看赏枫。大家，我们现在已经开滑了，但我完全不知道我在滑什么。等一下，滑到反方向了。但你这样超美的，你看后面。看得到枫叶吗？还是角度已经没了？你看一下，带你看一下下一面。大家，我看到了一个超可爱的东西，是乌龟跟鹅哎。我们准备过桥了，超美的哎！过桥后那边也超多枫叶的。过桥后超美的哎，这边还有一个小岛。有一只鹅想跟我们一起，我们好像惹到这些鸭子了，全部朝我们游来，怎样？这是我们今天要吃晚餐的地方，我们已经排了大概2个小时了。我们现在来到一间日式的酒吧。